好不好？我今天一定要在现场找到一位徒弟，上来跟我一起跳骑马舞，我才愿意下台。阿飞，阿飞，阿飞在哪里？阿飞在哪里？阿飞，好好好，安静安静。要找阿飞上来跳也可以，但是我有一个要求，是他必须带着他那只白色的小鸟上来，<笑>因为刚刚就是他。破坏我的笑点。那他那个白色小鸟要放哪里？他不是他本来从哪里拿出来，他就放在哪里。<笑>你觉得小鸟应该放在哪里？肩膀上嘛，蔡康永都放在肩膀上，大家又容易抢歪。阿飞在哪里？阿飞，阿飞，阿飞，来来来来来，阿飞，来来来，阿飞，啊什么？阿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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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飞
兄弟一场，我跟你讲，你都有什么不满冲着我来吗？是不是？小鸟是无辜的吗？是不是？你要上来干嘛呢？没事。他刚刚在睡觉。好。哎呦，他跳到一半有可能会一直大便呢、啊。我知道。不要信了，他我要大便的时候呢，我手就伸出去了。我跟你讲，你手伸出去还不算什么，我这边还要洒水。有没有？我跟你讲，偶像歌手才有的人。阿贝。原本的表演不是这样的吗？等一下，暂停一下，听我们两个讲好不好？真的，其实我们两个今天来呢，下午来当彩。你上来，要演到几点这样子？其实呢，大家的强辩是不是？强辩，接下来时间交给我们，你们可以回去了。你们还是想看强辩是不是？那我跳下去不会接吗？你有听到？我其实他可以证明，我本来长得很帅的，就是因为跳下去。对，你们自己说的哦，有种接看看哦，都不准接，好不好？是，你知道吗？我们两个今天本来下午来当这个万圣节彩接的评审，是我们两个很紧张，因为第一次担纲这么重要的角色，对不对？然后呢，在评分的过程里面呢，我们两个也非常小心谨慎。对。然后呢，我们两个人呢，评审完之后呢，就开始很紧张，因为我们两个平常是搭档，所以我们就很认真呢，在练习我们等一下晚上要来的表演。结果我的表演完全被打乱，我根本没有所谓的表演可言。今天你们回去到家里面，回想看看大凯今天模仿了谁，想不起来。你。马子卡，李炳辉吗？我很感动，李炳辉，你刚刚不是在哎呀？这种话不要说出来，好不好？今天洪金宝真的没来，我跟你讲，今天我只要在洪金宝。等一下，你会不会模仿蔡康永？是的。好不好，阿飞？我跟你讲，我们今天呢也不要多，我们就找两个热情的观众上来跟我们一起跳骑马舞。你也有跳过吗？那当然是找罪魁祸首一直拱你的那个人啦、啊。而且呢，你躲去舞台下面干嘛？这里是哪样？有升降舞台是不是？等一下会有人突然弹跳起来，都说欧汉森。来，就是你。什么学校的？他们两个看样子也没念书啦，会不会这么没有礼貌的？不要一直打断我们，我好生气！来，干什么？来，手给我，快点上来！不要是不是？你看他们就是不要配合。你们今天啊，你洗。文明哥，不好意思哦，没什么事的话，我先骑摩托车回家。我觉得这边有点怪怪的，对，有点累，好不好？好不好？那今天呢，我跟我搭档跳个骑马舞，大家算是饶我们一马，好不好？不是，真的没有带射手，没关系，来，骑马舞好不好？好，你跳你的部分，我跳我的部分。好，大概。
找楼梯自己下来哈，知道吗？我们是不会收尾的。墙面还没走吗？墙面回去了吧？不要来了。墙面等一下就上来好不好？骑马舞嘛，我们两个一起跳。今天还有我们的新伙伴小白鸟阿飞的，好不好？音乐麻烦准备，来来来，韩国巨星的出场不一样的哦。要重新欢迎是不是 ？Ladies and gentlemen， 女士们、先生们，让我们掌声欢迎韩国巨星 PSY 跟他的好朋友阿飞以及他的小白鸟 Music。都自己 cue 自己 cue。Gangnam Style 那些人大沙漏混应该交给油价靠皮汉家的油油阿的不交给你的油价把你奥妙细不下你最高我技能油价自乱犯炸你一能油价那些人妈妈的大沙漏混全沙漏靠皮汉家的油价靠皮汉家的油Gangnam Style Gangnam Style， yeah， 谢谢，谢谢大家，我来谢谢，谢谢大台，也再次谢谢阿飞和小白，我永远会记住你们的，下次我们就跳过去啊 ，OK， 谢谢，谢谢，好的，阿飞跳得好，其实真的大台有准备特别的。对啊，但是今天就是真的一直打断这样子，一直被 cue 回去 ，cue 回去。但是这一段的表演也都没有安排的，所以也很有趣，好不好？啊，哎，从。